客家主祭宫伫主祀神明保生大帝圣诞期间，拢会举办上白打祭典。除了固定每一档的业主料景，每4档还阁有一个休课年，扩大举办到3天，走遍客家13庄，历经客家主祭宫以及在地信众的长期努力，伫今年9月经过文化部审议，正式成为国家级的无形文化资产。台南市长黄伟哲嘛亲身前往大安放祝贺。学甲上白教已经有非常久的历史，而且在地方信仰中扮演了重要的位置。那很感谢我们文化部文资局终于看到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努力，也谢谢咱主祭宫王当署长以及各位当干事，大家对着咱地方民俗的这个保存用了足侪心力。客家酒白打有侪在地特色，有真人价格，还佫有文物顶头，甚至伫庙方的努力之下，嘛将一寡中断已久的顶头科仪重新恢复，更修复民国70年的民俗影像，为地方保留珍贵记忆。大家这几冬来非常努力，一直咧改善咱这个客家乡相关的科仪啦、顶头啦等等过去有寡已经要消失。这个顶头啦、艺果啦等等，这几冬咱客家主祭宫非常用心，予伊重新来复振。譬如讲咱的牙工灯是拢用人用牙，这各所在已经拢无这种方式拢用len来杀咱客家主祭宫愿意来投入这件代志，我感觉讲这是一委员大家非常肯定的这个所在。客家酒白打登录国家重要名俗，是台南第6项重要名俗，相信对庙方来讲是一个真大的肯定。客家的民众以及信众对此嘛感觉真荣耀，嘛希望政府会当持续予更较侪丰富的民俗文化永续保存。台南新闻杨顺华采访报道。